牵挂武汉，牵挂湖北，牵挂全国的医务人员，牵挂每一个身处疫情一线的同胞。我们无法生事，但我们心连心，加油武汉，加油湖北，加油中国。致敬白衣天使，致敬守护生命英雄。戴口罩，少出门，多喝水，室内常通风，室外少聚集，一起防控疫情。我是陈立农，我们一起度过。抵御疫情，大家行动起来，戴口罩，勤洗手，多通风，减少出行，疫情防控刻不容缓，向一线医护人员致敬，你们的平安是我们最大的牵挂，防控疫情，我们在一起。大家好，我是黄明浩。近期武汉肺炎疫情严峻，大家一定要记得出门戴口罩，不去人流密集的场所。如有身体不适，应积极就医，积极防御，从我们每一个人做起。武汉加油，湖北加油。防控就是责任。中央广播电视总台中国交通广播，此刻就在您身边。命运共同，迎难而上。我是歌手林彦俊，在中国交通广播提醒您，盐水漱口是不可以预防新型冠状病毒的。盐水漱口有利于清洁口腔和咽喉，对于咽喉炎有帮助，但是新型冠状病毒侵犯的部位在呼吸道，漱口没有办法清洁呼吸道。其次，目前尚无没有任何研究结果提示盐水对新型冠状病毒有杀菌作用。我是林彦俊，在中国交通广播为武汉加油，为中国加油。凝聚爱，分享爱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朱振廷。在严峻的疫情面前，希望大家一定要做好自身的防护工作，尽量减少外出，不去人流密集场所，出门一定要记得佩戴口罩，居家时勤洗手，保持室内勤通风，积极防疫，阻断病毒传播，从我们每个人做起。在这里，我特别想感谢所有奋战在一线的医务工作人员，谢谢你们，你们辛苦了，我们一起加油，打赢这场疫情防控战，中国加油！中央广播电视总台中国交通广播，此刻就在您身边。命运共同，迎难而上。我是歌手王子毅，在中国交通广播提醒您，天气寒冷时，家里门窗长时间关闭，加之人员的活动、烹饪等行为，都会导致室内环境污染逐渐增高。因此，应适当开窗通风换气。户外空气质量较好时，早中晚均可通风，每次时间在15至30分钟。户外空气质量较差时，通风换气的频次和时间应适当减少。我是王子毅，在中国交通广播为武汉加油，为中国加油。凝聚爱。大家好，我是王林凯。面对肺炎疫情，我们心系湖北，关注武汉，湖北加油，武汉加油。抗击疫情，从我做起。大家好，我是尤长进。疫情期间，我们要尽量减少外出，戴好口罩，勤洗手，主动做好个人及家庭成员的健康检测，注意营养，适度的室内运动。最后，向所有抗击疫情前线的医护人员致敬。